来到高雄市议会，早起是陈志忠来质询市长，陈志忠阁先来摄录题目，甲要质询的问题打起哩面册，强调讲，甲市长靠较倒，未予市政变较好。双方针对大南部迁村、产业灾情的问题，互相来交锋。这个质询结束了后，韩国瑜俄罗讲，这是一场未输是项梁十八将的又一个梦境。民进党高雄市议员陈志忠质询高雄市长韩国瑜，又过来一句发大财，一定要发大财，一定要发大财，发大财来当解决。因为我现在看起来这个表情傻傻的啊，要发，没有，你很聪明，但是我非发大财不行。问到灾情红日时，又过一句发大财，陈志忠苦笑嘛，即句讲韩国瑜选情，讲要到太平岛乌石油，因个经济发展风险到底是啥物？韩国瑜一直话冤枉，讲到乌石油这件代志。我讲了两个弹书，从来没人讲。第一，行政院要不要决定要挖？第二，周边的国家跟地区，如果大家都觉得要开采的话，可以来谈判。我这两个前提从来没人提过，每天把我当成一个傻瓜一样。讲到公立幼儿园的问题，陈志忠希望讲会再增加公幼的名额。所以目前不能设的，我有211所已经设了，其他的是他没有幼儿园，或者是他没有迫切的需要啊，没有迫切需要搞掉。咱是六都敬陪莫做呢，你讲没有迫切的需要，我们跟他对价高调高待啊。陈志忠质询的最后，上好高雄市长不要死，并且讲韩国瑜不是小学生，嘛不是中几年，希望韩国瑜会记市民的期待。韩国瑜是俄罗陈志忠的质询，是降龙十八掌，每一拳拳拳到位。两人过招特别引起外界注意。